医生不光开的2个止咳药，能调理全家的10多种的咳嗽。别人不愿意说的，我来告诉你真相。大家好，我是焦主任啊，当医生已经40年了，见过太多的人小病大治，还有小病乱治。现在在抖音做科普，不为名不为利，就是想帮大家少走弯路。今天就把这2个对止咳的对症药教给大家。第一个就是复方菠萝蛋白酶，它能够应对10几种的咳嗽，不管你是换季感冒咳嗽、流感咳嗽，还是一咳起来呢10天半个月都不见好，喉咙干痒、有痰咳不出，甚至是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，都可以用它来抗炎止咳祛痰。而且它不含麻黄碱、罂粟壳、1成瘾的成分，家里的老人小孩也可以放心用。第二个是可特灵，可以通过抑制咳嗽反射来短暂缓解剧烈干咳，但是要注意老人小孩需要遵医嘱谨慎使用。2个对症的止咳药，你记住了吗？